怎样才能解决苹果11以上机型换屏导致弹窗问题？由于屏幕上的触摸芯片与主板是配套加密的我们换新屏要将废屏上的触摸芯片搬到新屏上来，这里要求手工要好，才能非常简单完美的解决这个问题。好，我们将屏幕装机开始测试包括原来的原彩依然都存在，非常的完美，也没有弹窗。